你有没有看过那种很酷的 AI 用案？像 Hermes OpenClaw， 或是什么可以让小龙钳自己做影片的工具链？第一眼很兴奋，第二眼打开官方文件，看到 Docker、Python、Node、环境变数、GPU、API Key， 然后心里默默关掉分页。这集不是要教你安装某一个工具，这集要讲的是，当你被第一面 README 哈退时 ，Codex 到底可以帮什么，又不能帮什么？Codex 不是只会写程式，在这种时候，它比较像一个会读文件的施工翻译员。你可以请他先读官方文件，整理前置需求，再检查你的本机环境，看看 Python、Node、Docker、GPU 套件版本缺什么。接着不要一次全装，让他把任务拆成小步，先建立资料夹，先开虚拟环境，先跑最小范例，先插定一个 command 能不能过。每一步跑完，再把 log 调回去。真正有用的循环是读文件、拆流程、执行小任务、看错误、修下一步，最后留下安装巨炉。可是这里要讲清楚 ，Codex 不是魔法安装精灵，它不能替你跳过硬体限制，不能变出 API Key， 不能帮你登入账号，不能绕过撤群，也不能保证官方专案本身没有版本冲突。如果你的 GPU、CUDA、Driver、网络或作业系统本来就不符合需求， Codex 只能帮你判断问题，不会让现实消失。更重要的是，你不能只丢一句它坏了，然后期待 Codex 通灵。你要给它清楚目标、可读的文件、实际错误讯息、本机执行权限，以及一次只验收一小步的耐心。它能陪你排错，但你要让错误真的被看见。Lattice 自己的影片系统其实也不是一开始就完整长出来的，像 Quintis 这边就经过 Python Venv 套件安装、Torch、CUDA 声线 Prompt 安、错误讯息排查，还有 CPU 跟 GPU 效能差异。Remotion 这边也是 Node React TypeScript Remotion Studio Still Check 字幕安全区图片裁切 1080p Render， 再把 Quinstance 音跟画面合在一起。这些东西不是装一个套件就结束，它比较像慢慢把一套制作系统拼起来。Codex 在这里的价值不是保证每次都一次成功，而是把每次失败变成下一步线索。所以这不是在说技术经验不重要，技术经验仍然重要，只是它不再是唯一门例。当 Codex 可以帮你读文件、拆流程、看 log、整理巨录时，真正决定你能走多远的东西会慢慢往前移。你想做什么？你能不能描述清楚？你能不能判断跑出来的结果好不好？你能不能把工具串成自己的流程？还有，你有没有值得实做的创意和问题一起？ Codex 降低的是技术进场门槛，但放大的是你的想法、判断和创意。所以这集的结论很简单， Codex 不是替你变魔术，它真正做的是把官方文件、本机环境、错误讯息，还有你的想法，整理成一条可以一步一步完成的工作流。Hermes、OpenClaw、Quintis、Remotion 都可以是入口，但真正的主题不是哪个工具最潮，真正的主题是一般人怎么把我想玩这个工具变成我真的把它跑起来了。未来不是只有最懂技术的人才能做出东西，而是谁能把想法讲清楚，谁能把问题拆清楚，谁就更容易让 Codex 帮他把环境搭起来，把工具串起来，最后做出自己的系统。